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边旅行边教汉语的 Crazy 老师，今天带来旅行中的第二个不好的故事，我们一起来听听吧。旅行意外二，秘鲁爬山，差点有去无回。你喜欢大自然吗？老公和我热爱自然，在秘鲁库斯科有很多自然风光，比如奥桑嘎泰雪山。去的时候容易，回来的时候太难。问题：去了哪里？周五。我们早上5点半就起床了，因为去奥桑嘎泰山要4、5个小时，面包车要等很久，我们就坐了出租车去，花了240索尔。问题：他们为什么坐出租车去那里？花了多少钱？路跟蛇一样，弯弯曲曲的。我吃了晕车药，还是晕了车，吐了。上午9点左右，我们到了奥桑嘎泰。去看奥桑嘎泰的 Siete Lagunas 七大湖，这里的湖实在是太漂亮了。问题：他们去奥桑嘎泰做什么？在山里走了5、6个小时，准备回去了。可是问题来了，没有车。村里人骑摩托车去城里，别的游客跟团来的，他们有车，只有我俩是自己来的，走路去最近的城市是6个小时。问题：村里人怎么去城里？完蛋了，没有回去的车，我都快哭了。这时候来了一辆皮卡车，我们招了招手，追着他屁股后面跑。皮卡车停了下来，司机说：“去哪儿？顺路可以带你们一段路。”我们坐上了皮卡车。半小时以后，他们到了，我们下了车。我们又走了2小时的路。到了最近的城市 Tinki，坐了4小时的车，回到 Cusco 已经是晚上10点多了。问题：你觉得 Crazy 走运吗？The story translation and grammar explanation will be in next video。啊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吧。拜拜。